飞轮，三个飞轮，连前锋也带了飞轮，只有佣兵一个人带了幻想唯一。对，就是我以为他们选一个前锋是想保一个稳的一个双救啊，没想到还是选择带了飞轮。那看一下小川他打算往哪边走了，还是先去往昆虫的方向。对，看一下昆虫到哪里了，已经到达独洞。是的，就是我追昆虫总比那个我追邮差然后昆虫帮忙好。是，而且外面是确实是两个救人位都破的比较慢嘛，所以他这波放心追昆虫也没什么太大问题。那就看一下昆虫他这个一次牵制能够牵制多久了，因为毕竟的话前锋离他还是比较远的。是的，这里这个虫给打一刀其实是比较没必要的，我、哦、直接打掉了，两刀直接打掉了。对，有点亏。那他现在是进入 CD 啊、嗯、而且现在没有队友可以辅助他，一个秒台板直接拿刀，这太快了。不过小城他带的是一手兴奋，是，嗯，还是稍微防了一下前锋的。是的，中场的板已经帮忙下好。哇、哦、这一波心理拿捏真的好自信啊，我知道你一定会跳下去。对，我根本往左看一眼都不看的。那 Capcom 他很明显是想要前锋过来帮忙，但是小陈这里已经是预判到前锋了，忍住了，忍住了。他刚才已经出刀了，但是还是出刀的时机不太够，慢了一点点。四八一他刚才过来的角度也比较刁钻，嗯，监管者没有那么好的一个视野。没错，这里顺便记录一下邮差，干扰一下邮差的破译速度。嗯，然后继续选择追昆虫，前锋还在边上那边。双十一的板子已经没了，对，给了一个窗弹的信，再打一波虫子。而且前锋刚刚撞了一下，但是没撞到，一个短撞。再来个板弹，哇，这联动感觉打起来了呀！是的，先踢一个板子。踩板的话，昆虫不还行，把昆虫的板弹先是逼掉了。哦，飞轮，哦、飞轮非常的秀，哇！这一波小陈是想用蓄力刀骗一下的，还好是前面记录的那个踩板还在。看一下四八一这边有没有够防范到小城，他这边带的是个兴奋，是，把板子踢掉，先一手，小城还是得逼一下，拉球了，兴奋，直接一刀，要不要再追一下？啊，还是先没有选择继续追刀，对，先把人挂上。是的，因为我们知道其实有很多监管者他在有底牌的情况下嘛，是有一个浩克之道，对，你的气球刀是比较快的，移速会快一点。嗯，也经常看到那种前锋，他有时候被什么红夫人举个气球刀，雨女举个气球刀，你没撞到，连他就是两刀，连打两下，这很恐怖的。那小人这里还是求稳，先把人给打远吧。看一下邮差的一封破译加速信给到了前锋。然后因为昆虫已经没有任何道具了，感觉现在也只能就倒到墓地角落里去了。是的，御马机其实不是很够的。但是打记录员如果率先减员的话，其实是比较难受的。前锋这里半状态也不太敢过去保。所以现在先调一下吧，赶紧。那调整的话，你就来不及 OB 嘞，你只能去把人套下来，救下来以后，就我们知道前锋他是没有化险唯一的嘛，他是一个飞轮前锋。嗯，如果说你这波摸好去救的话，万一你这个人没处理好，他离椅子不够远，你还是没有 OB 的机会。但是感觉也没有什么办法了，是，因为毕竟如果让佣兵来救的话是双倒，而且佣兵也保不住这个昆虫，就看这一波四八一他的一个操作了。是的。这前锋能不能扛住局势，毕竟有一个飞轮救下来也有一定的操作空间。哎，卡红光绕到了，哎，还有往后撤了一下，直接拉球前面去救人先。对，拉到椅子边上，那么他的球可能就不太够进行 OB 了。这里一个蓄力刀直接打倒，那这个球皮应该是不太好操作了，而且他自己也要小心啊。是，我觉得要不切死切闪直接打倒，对，底盘是马上也是一种想法。哦，闪现直接打倒，那这样的话对球手来讲局势就非常的难了。他不仅是减员了，而且对于小陈来说，他可以立刻续上二手节奏。你球手节奏了呀？你球手怎么救人啊？是啊，邮差救人，佣兵修吗？难道佣兵修的本来就慢，但你要佣兵来的话，他就有去无回。对，所以说小陈这里还是比较果断的。我知道你是一个半状态的前锋，哎，你球已经拉了很多，你隔着吓唬谁呢？就是很果断的一个闪现，然后现在减员的情况下，求生者一个人上椅，一个人压耳鸣，那一个人看，就你碰密码机都碰不了。对，哎，又来了，又开始了。我先利用观测，观测到最后一秒，再把记录给你交了。你这种邮差是很难扣的。对，邮差是很难受的。打成对吗？哦，看一下，在最后还是再交了一个记录给邮差那边。
对，因为这个时候救下来，其实前锋他也不太好牵制了。对，金板怎么说？记录了一个台板，那直接知道。前面的记录都还留着，我感觉小陈非常细节，就每一次他的一个踢板都用得非常好。他这把你有没有发现，他没有去利用求生者的一个下板和翻窗去进行卡交互？是因为求生者都已经知道你要记录这样交互，其实他们大多时候都是队友帮忙去下板。对，他反而是多利用自己的一些踢板的记录。是的，那这个局势其实现在就很趋向于四抓了。是。这里可以考虑把邮差往一个独动的方向举，然后再放下哦，把佣兵往邮差的方向举，放到邮差附近再去追击邮差嘛。对，放下以后再进行追击邮差，然后再远程给一个记录，可以透视到求生者的位置。对，因为这样再追下去的话，小城他马上他的闪现又能好了。是的，是的。然后求生者这边密码机还跟不上。对。就是现在邮差他牵制到佣兵自己又是一个倒车，但是 Little Boy 他也是比较惊讶，没有上当。是的，卡红光毕竟本身也是一种心理博弈嘛，对，就看谁能博弈到。看一下佣兵那里准备去补邮差的遗产。对，看小城这边看了一下佣兵，他是打算修哪一台？其实大遗产还是蛮多的。哎，把人赶走以后，他决定先追佣兵吗？对，位置很近啊，就独栋。不过有两个护腕，这两个护腕。但是小城有闪现，小城的闪现很关键，不能空。看一下赵 Ken 有没有防得到这个技能。是的，他如果真的身位给得很近的话，他其实很大概率来不及弹换的。嗯，没错，这里先骗了一下，假装要闪，也是骗出了佣兵的第一个护腕。那这样佣兵转到墓地，其实就想上车。哦，完了，这波上车不能追了，赶紧回去管密码机。邮差那台应该是可以偷开了，强行抢亮。现在遗产只差最后的40%了。对，在独栋里面，不过因为板子已经下掉了，其实如果在这边牵制的话也不太好牵制。是的，板子已经用得七七八八了。佣兵可以下车赶紧在甲门重新开一台了。那其实对于小陈来说可以接受吧，因为他的一个记录是可以一直限制佣兵那台新机的。对，就让他修呗。他现在只要把邮差给赶跑，然后再一直干扰佣兵就可以了。是。他还是选择走过来追佣兵，因为佣兵他知道没自己的。对，因为手里还有个闪现，然后再一直远程干扰一下邮差，再给个记录。佣兵现在已经是就剩最后一个护腕，那就看这波能不能在破译好之前利用闪现去快速打倒佣兵吧。佣兵现在是很难牵制的，因为这应该要交闪了，是的，打断的护腕。是的。那密码机那里应该修不了了，对，直接进行一波记录跟随，而且还给到了 Little Boy 的记录，可以透视到他往一个红蝶盒的方向走，还压了一下脚印。对，现在但其实小陈也是知道你在这儿，而且脚印还露出来。对，那接下来佣兵没有志气，就看邮差有没有机会去牵制到佣兵附近，然后帮忙摸一下，点起来，还得等佣兵自愈到差不多再过去。去太早的话，其实也是摸不起来的。现在就去的有点早了呀。对啊，他现在才摸到五六十的样子。一个铅板，哎呦！我吃到一条狗，然后佣兵现在是62。邮差这里的反应也是非常的快，但是前面两块板子都掉了，应该要利用这个插刀去把佣兵摸起来了。那小陈不打呀？对，哎，他走过去把佣兵举起来。他反向打。对。知道你想干嘛的呀？Little Boy 这个小身位，那还是、那这样的话还是能够摸起来的。对，利用受伤加速去进行追击。哎，记录了一个出刀，看一下这一波出刀能不能拦住。哎，但是放到了楼上，对，那就比较伤了。这一波还是要打佣兵的一个针对，把佣兵打倒，再去追踪邮差。但邮差现在已经是个半状态了，他不太好再进行一遍刚刚的操作。是的，是的，刚才那个护腕感觉如果说没有被打断，那么佣兵这波起来是有机会去主动给压力的。是的。再补一个记录，现在邮差估计也是比较难了。对，虽然说密码机只差32%，但是记录员碰不了啊，碰不了。是，感觉还是减员的太快了，对于求生来说，真的是挺可惜的。这边也不敢下，骗了一刀。对。
刚刺到的记录也不太敢下。哎呦，哦、呦其实 Little Boy 他的这一波牵制都是非常非常出色的。对，不管是中期的追击还是现在开，啊、还没到开门，就这一波追击，他其实个人基本功可以看出来非常扎实。对，而且他的心理博弈能力也是很稳的。哇，直接打倒，那个恭喜小，对吧？我知道你好追，但是我不一定能找到你。我现在就知道你即使就在我的中场，我上来就是直接去进行突破了。对，然后他刚刚也是带了一手封窗的嘛。嗯，也只有祭司一个人选择带了飞轮。看一下小迪老师这里是原地直接苟住。他知道你要来中场针对我，看一下能不能发现没？小雷达发现了，小雷达应该是亮了。那小迪老师这里得在空地牵制一下，对，这个地方利用广告牌之类的地方进行一波牵制。这个，哎呀，还是扎到了一下，而且扎了第一下以后就很果断的进行了一个变。骗人，是的，闪现还有30秒。这边其实比较考验破轮，他能不能把夹子给扔进去，这样一个熟练度。对，其实感觉刚才继续在那个地方多转一下会更好一点，但他最后变人变轮反而是拖了自己的时间。那这个加速也是没有上到刺啊。是，小迪老师来到了这个单窗的位置，好像更会牵制了。对，刚刚拐角想蹭一下也没蹭到。这里再来一波减速，第二个，哎，蹭到了，是反向用车尾巴给蹭到了一下。对，然后刚刚这的话，他现在手里闪现是好，只要他身位逼近的话，他就可以。但是他不敢闪，有飞轮，没放出来，没事了，你可以省一下。是，对他手里还有一个洞吧？对对对，还有一个洞，再飞吧。现在把人挂到花池边上的一个，那花池得让一下，因为他是没带化纤尾翼的。对，嗯，但是其实也可以逼一逼，因为你没闪，你变轮的话我就不亏的，他有飞轮嘛。对，这次还有洞，有飞轮嘛。对，嗯，而且你现在技能也没有开二阶，就是有飞轮的技师还是有操作空间的。是，先上了一层次，这存在感不能给。先爆了一下，用悲观打了一点存在感，再拿一刀。那小李老师这里是有牵制起来的机会的，而且还是没到二阶，这个夹子也没有太好的扔过去。是的，感觉又要一波变身了。对，但是这波变身再变人之后，小迪他就是又有动又有飞轮的一个状态。对，其实刚才小迪老师那个地方过板，如果说破轮交闪，他其实飞轮交出来也没有那么好躲那一刀了。对，可能你只是躲一刀，但是你没有距离去贴墙打洞，所以他第二时间交也不错。而且他一直没有给小迪上刺啊，是的，问题是现在没有办法把人定住。手里还一个飞轮没有冲掉，这是吃到了夹子以后冲的。刚才钻洞过去以后没有选择去往杂技那个方向靠。嗯，刚刚杂技的一个举动是想帮小迪去扣个球的。对，他要么就想交土球，或者说交一个红球。对，现在想弹一下佣兵，但是星河很稳，一个护腕弹走不吃你的吸血。是的，这里甚至想过来，哎，拖一下，拖了一个擦刀，没错，主要是这边会压到中场的一个密码机。现在直接不管了，他有点，你刚刚交了自愈嘛？这不，然后中场的人其实要不捏对要不捏状态都不太好，逼了一个护腕。没错。花子那边想把小迪给摸起来，有没有机会呢？看一下，哎，好像真摸起来了。可以，那这样的话，花子可以帮我们小迪扛一下的，然后帮忙踩一个夹子。对，那这样小迪他手里的洞马上，哦，也没有马上，但是可以拉走，马上长出来，马上长出来。对，就是差一点点。就如果这个变身的话就可以了，可以拉走了，那样中场就解放出来了。先扎一层，二阶的吸血，哎，哎呦，想打无敌针来着，打断了，被打断了，他这个洞。那这样还是得去挂上技师。对，那中场还是被压住了呀。嗯，这一波感觉尬了，这一次可以直接切个时长了。要不要考虑？但是他没底牌，他没有底牌。哦，对对对对对。现在看一下，一波过来干扰。现在嘎这有点难啊，他想守密码机的话。他想秒这个病患。但是这个他秒病患压遗产。一个闪现胶是可以压呀，但是那边祭司被救下来压不太住。对，因为这台密码机已经很多了， 你不敢让，你要是只有40-50的话你可能可以压一下，而且你如果一直压的话祭司那边也可以新开，是就很难受。现在中场是个佣兵在卡，你不好去处理的。对，而且熊者可以利用这个时间，就你在这边变成滚你的无所谓。现在嘎了这就是看他能不能马上找到祭司，在密码机压好之，他又回去了。对对，但是他又回来了。
一波戏谑悲观。嗯，这个地方其实也没关系，求生者起来就是为了调一下那边祭司的一个状态，嗯，给祭司拖时间的。是的，但是问题在于这把他们已经交了两个字起了。嗯，就是那其实他们这把只要走一个啊。对，东东的自请和小迪的小迪的自请，通常病患得有人去摸，还是说等会起个大洞呢？那边先把状态调好，反正星河他这边是不会很快倒闭的。对，所以想再捏一下，捏一下还是不能击倒，又得回中场看看有没有人来摸这个病患。是的，现在熊者其实多开一台也无所谓，对，就打拉扯，因为这个祭司不会被秒，你就必须要定在中场，后人是离不开中场的那台密码机的。而且 MRC 剩了一台其实是在墓地的，如果去修那一台是很安全的。是的，这也可以看到东东逮到了想来摸人的小弟，但是中场有人抢密码机你也不敢管呀。不过杂技这一次满状态非常健康，扣一个火球。是的，那这样不会倒，密码机没压好啊。这也是就是觉得还是能再抢，但是监管者是能看到进度的呀。对呀，多摸这一下你会更快乐吗？肯定会更快乐，不然也不会摸嘛。那跟以前是不一样，现在监管者是能看到。哎，这个飞轮很漂亮，对，骗了一刀这样的。但是没办法，距离拉得太远了。看了这一波出刀，他是出了板子的，准备两个人抢抢。两个人抢抢的话，打先拿一刀，看一下佣兵这样能开吗？开掉了，开了，那祭司还有个洞，非常的关键。那四人开门战想要四抓其实还是其实可以看出来 MRC 他们在最后面打的算是比较随意的了，像那种杂技的一个抢机子，还有说大家一起齐心协力去抢机子，没有说哎呀这个蓄力刀，如果不是蓄力刀感觉都有可能是的击倒吗？是的，就正常他们的一个配合呢，哎，是说让人去哎大洞不钻吗？前面有小洞，是准备让他走过去。前面应该是有大洞。阿东东这里手上还有两个钩子，直接钩出门试跑了。哇，就没办法，这一把的话 MRC 求生者确实每一个人他的配合包括后面的一个拉扯都非常到位。是的，